我行走江湖这么多年，没有见过绝对的好人，也没见过绝对的坏人。古今英雄有哪一个不是在正邪黑白之间呼风唤雨呢？上海就像这个浴池，你跳进来，命运就已经注定了。是不是英雄，就得看你有没有能耐去改变它，创造时代。黄赌毒根本是害人的，难道也要帮你吗？堕落是潮流，如果你能够改变潮流，我会很高兴。年轻人，你要改变的话，就从大世界和天宫开始吧。